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林雅珊，欢迎收看5月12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2月6号地动将届满100天，得到中央气象局认同，有地动预警服务经验的3联科技公司，想要伫市场热情的见证之下，将该地动预警系统关乎台南市20间学校，希望会当量早预警，把握漂亮的黄金时间。虽然到目前为止，专家拢无多预测地动当时发生，不过其实这套由咱国内科技公司结合学术界、中央研究院，并且得到中央气象局认同的地动预警加警报系统的设立，已经被开发完成，除了外销世界。现在该企业嘛关键和包括维管大楼附近的昆山国小等台南市20间学校。由市长热情的代表接收，希望这套系统安装以后，会当把漂亮的黄金时间避免火灾、气体外漏等易出现的复合性灾害。但是呢，不可讳言，我们非常担心，如果下一次地震来的时候，时间不是在清晨，如果影响的是学校，那怎么办？非常感谢3联科技公司贡献了他们公司的产品，给我们20个学校。那这套设备装置之后呢，学校就有多的时间可以预警，可以知道地震即将来袭，可以让学生呢有一个很好的躲避的机会，可以降低这个伤亡。我们非常感谢。那我一直深信以台湾社会的这个力量的蓬勃发展，那我们不会被地震击倒我们会站得起来以外，我们也可以利用地震的经验。还有运用我们的科技贡献社会贡献国际，让大家都知道我们从地震中所学到的经验，其实是可以给社会带来贡献的。那我们3联研发的是在当地测到地震，其实也是要透过网络出去的。我们这次地震预警系统，早期预警系统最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把2套完全不一样的系统整合在一起，所以包括气象局它的地震网测出来的、发布出来的信息跟我们这套当地发出来的信息可以结合，应该讲就可以互补。因为有些地震，比方说发在台南，如果信号再送回台北，再回过来，时间就有一段比较长的时间。但是如果在这里当地有装了这个仪器之后，当地就可以先反应。当然，相同的气象局的系统全省的各地的震度都能够再被传递回来。所以要反过来，如果很远的地方有地震，那我们也可以找好几秒之前在各个学校有装这个指示器的地方就能够测出来。我想是把2个系统整合在一起，让大家这个对地震能够更早期知道，减少恐惧的自由。在温馨的观景仪式过后，现场嘛配合预警系统进行地动灾防演练，透过校方广播传达上新的地动信息，会让看到学生在老师引导之下，掌握时间，疏散得胜。救出的学生。参像风台警报同款如何对校方开始和师生，或者是社区民众，在地动迄波上强的进步进程，10秒内迈当关卡数、开门等等应变，并且实施逃生路线等等，相信加1分准备，就减1分伤害。但新闻馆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内政部消防署104年消防奖开幕，台南市消防局总共有2名消防同仁得奖，市长亲自接见，为了因工作的辛苦，特别是2月6号迄段期间，因冒着生命危险牺牲休假抢救灾民，市长表达深深的感谢甲敬佩。这届内政部消防署104年消防奖开幕。台南市消防局总共6名消防同仁得奖，因拢是伫工课上表现优秀，
面对各种灾害抢救，拢尽心尽力的同仁。特别伫咧今年初0206地震了后，因冒着生命危险，无暝无日抢救灾民，市长表达深深的感谢。我们本市所辖的所有的救难的所有这些英雄，其实还是扛起第一线的工作，最基本的工作恐怕也是最长期的工作，我们才有办法把整个救灾的工作顺利的推展。那我们也完成了这个工作之后，不仅仅得到中央的肯定，也得到社会大众的肯定。洪峰奖开幕是高度的公营，这届台南市消防局一届就有6名消防人员得奖，也显示出咱市消防局确实有相当侪人才。台南新闻网找采访报道。为着让小朋友自细汉就感受到茶座的佚佗物所带来吸引力，有一群有同款兴趣的好朋友组成的触目惊心团队，特别将茶座的游乐园搬入台南文创园区内底，那开发小朋友的创意发想，也提供亲子活动的好所在。有一群介意白工积木的好朋友共同组成的触目惊心团队，为着让囡仔自细汉就感受茶头所带来的趣味，培养下生的创作能力，因此特别将茶座的游乐园搬入台南文创园区内底，要让大小朋友做伙来体验。那我们团队名称呢是Touch Wood， 那我们结合了在地的爱慕的创作者。那共同的打造了在台南文创园区打造了一个木乐园。那我们希望借由这个木乐园的一个想法，去激发小朋友的创意，进而的延伸出来。因为近年来说美可的风潮一直不断在烧，但是我在木作这一块的话，其实一直都没有人去把它发想出来。那我们这一次的话，就结合了我们团队里面，我们就结合了世界冠军以及在地的一些木工创作者一起共同的打造了这一个木乐园。小小创客木乐园总共分做3个主题：游乐园、五角积木区以及体验区。在广场内底，拢会当看到溜滑梯、乐酷马、木人桩、积木，也就是鲁班锁定50项用茶做的佚佗物甲游戏，和小朋友拢纷纷被吸引掉。小小木乐园里面的话，它有包含了4个区块。第一个区块是游乐区的部分，那第2个区块的话，我们有提供了为了让让孩童能够接触到木作，我们提供了一个五角积木，就是说我们希望弄最高质的品质，然后最廉价，最便宜的价格，可以让民众去取得到一个积木的部分。另外的话，我们还有开放了一个叫做木作的拼图区。以及棋艺区，另外最后一个区块是我们的木作益智区。我们是希望透过这些体验的活动当中，达到民众可以接触木头 Touch Wood 的概念。小小创客木乐园从5月14号到12月，在台南文创园区的 B16广场老内登场。原则上每个月的第2甲第3个礼拜假日，都会固定在该地点，甲大家见面，适合亲子做伙来佚佗。台南新闻正山林根采访报道。根据统计，日本旅行游客来台湾的人数逐冬增加，去年已经达到162万人。其中吸引来台湾的原因之一，竟然是会当坐咧洗头，所以嘛，和市府观光旅游局首次以旅行角度出发，希望募集在地头门店，提供日本游客难忘的在地体验。现在日本杂志以旅行旅游作为主题，认为不管是集团或者是个人来体验在地生活旅游方式，已经成为一种流行的趋势。加上根据调查，日本旅行来台湾假日除了踅庙宇、卡底掠人以外，认为真趣味会当吸引因的，竟然是坐咧洗头。我觉得就是台湾的洗发是很特别的，因为就是可以坐着洗，而且就是日本人很少，只有洗头去美容院这样子。对，那台湾的话就是只有洗头也可以去，那我觉得这样很方便。对，洗头发的时候在日本的话，没看到我自己什么洗，可是台湾的话，
坐着洗头发，然后就觉得有趣，就对了。有趣，发现一点办法不一样呢。然后那个对我来说，那个看起来那个比较夸张的那个，这个很有意思，对，很好笑，所以我期待那个台湾方式的洗法嘛。所以观光旅叫看准该项商机，其他结合台南特色的头毛店，打造出专属于日本旅主的推荐旅游行程，并且开始精选具有特色、愿意服务日本人客，参照安尼是简图的商店来做回行销台南观光。和日本旅客来台南体验轻松趣味的洗头文化。其实这个想法起源就是我们希望争取日本来的客人。大家都知道，现在大阪跟台南有直航，所以我们希望争取日本客人。那我们发现说，日本这几年来到台湾的女性的客人的百分比呢，从24%提高到46%，所以表示在女性课程上有很大的成长。所以我们就为了这个规划出一个女子游的旅程。那这个女子游旅程，我们在民调之后发现说，原来日本的女生来到台南的时候，会有一件他们觉得很稀罕的事，就是台式洗头。因为台式这种坐式洗头跟我们在日本的洗头方式不同，在日本都是躺着，从头到尾都是躺着服务。那在台湾你可以坐着，然后又会有按摩，然后洗完之后为了要去冲水，那设计师就把头这样一抓，然后就说冲水咯。然后他们就觉得哇，这件事很妙。那我们就想说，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就用这个方法来问，就是说，在台南有多少的店家呢可以提供这样的服务？我们也来做一个介绍，也让日本的旅客来到台南的时候更觉得自由自在，然后可以去这些可信赖、然后品质好的店家里面接受服务，来享受他们在台南的旅程。尤其是结合店家，这是我们觉得在观光旅游里面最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也透过这里公开征求店家，如果你的店愿意提供这样的服务，你觉得服务日本客人是你们可以做到的事的话，就欢迎报名参加我们这样的活动。该项主行观光旅局嘛，将以各种管道走到日本进行宣传，希望成为日本女性来台南旅游的新话题。等新闻顾问及郭培义采访报道。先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汽车我不只有车，我还有司机。认真负责人，酒后不开车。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迈入第6档的贺宝福全国少棒锦标赛，5月16号开始，将有来自全国16县市200多位少棒选手来到台南比赛，全力争取2016年亚洲少棒代表权。而这嘛算是全国性的少棒国手选拔，首次刷到台南举办，和市长赖清德再次以棒球市长来自我宣传。来自全国12个县市所选出的少棒代表队，在日和下晡拢组织伫市府，嘛现场充满活力，相当热烈。其中，咱台南地主队的8支队伍，拢要透过今年贺宝福杯全国少棒比赛来请拼。同时嘛，因为这是国手选拔首次选到台南比赛，中华棒球协会秘书长明确表示，这是被台南的热情甲执行力所感动。我也跟各位说明，贺宝福杯办了6届，也第一次跑到台南来办。那为什么协会这一次要特别来台南这里来举办？我想最主要是2个原因。第一个，我们自从去年跟台南市政府合办世界杯以后，我们完全感受到我们台南市政府这个团队的一个对棒球的热忱跟工作的一个执行力啊，所以让我们觉得说跟台南市办，我们可以放心啊。那第二点，因为我们台南市长赖清德市长是一个棒球出身的，而且热爱棒球的狂热分子啊，
所以我觉得有他在，我们更放心。所以我们决定把这比赛移来台南办。持有团队包括市长赖清德、副市长颜顺泽、秘书长陈美玲、加教育局长陈秀平等人，拢以地主的身份到场欢迎，同时见证其中优秀的选手将争取亚洲少棒锦标赛代表权这历史性的一刻。我们那个世界杯少棒赛啊，我们预计会在新的球场来举办的。这个新的球场就是在国立台湾历史博物馆的对面啊，我们希望用这个场地，国际级的，啊，在台南的啊这个亚洲棒球训练中心啊，能够推动台湾棒球继续不断的进步。好，我们不仅仅要能够维持住第3名啊，哈，我们看能不能成绩能够更好啊。对5月16到22号的比赛将分别伫新华到桂林2个球场开打，也欢迎市民朋友有机会到现场为这群小选手加油打气。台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远东科技大学化妆品应用管理系毕业展览举结合了17组的创意小档，互毕业生以经营者的角色，向校内学弟妹以及来参观的业者介绍产品。互因有先训练伫业界的工作能力。远东科技大学专管系毕业创意展举，由毕业生家己创意发想，将家己伫咧学校所学的拢展现出来。有模拟刺青的彩画，有家己制作的相机，也佫有侪学生甲业界合作做出来的化妆品。这个专品系的毕业展举，首度用这款的方式进行，互学生先训练。未来要伫业界做工课的时阵，面对人客的状况。那我今天来到现场，我看到这2句话，我很喜欢。每个人都是宇宙中小小的一颗行星，但是当这些行星聚在一起的话，我们就可以拥有世界。我想那个各位能够在我们专管系就读，应该就是在一个美的世界就读啊。我们人生都是要在。不断的来追求真善美，借由同学的各种不同的创意，结合我们学校花名专利的一个特色，让学生呢这些成果呢能以不同的形态来呈现，让学生呢亲自的面对顾客，如何来行销，如何让顾客呢来做体验。来现场体验的除了有在学的学生，也有这业者前来参观。How to special？ 你的产品跟隔壁16个摊位有什么不一样？把你的特色说出来。当然，你要说出来之前呢，你应该看过别人的产品了嘛。接下来你才能够告诉你怎么秀你的产品。这个学生模拟业者经营专业的美肤、彩妆、服装设计、彩画，将伫咧学校所学的各项课程展现出学习成效。台南新闻网就采访报道。华山基金会伫5月18号将举办一场爱老人运动会，同港将会有300名的长者来到台南海事学校进行趣味竞赛，对要互这寡长辈有快乐的一天。华山也希望透过活动，互更较侪人加入关怀老宝贝的行列。爱老人运动会18号将伫台南海事场场。华山基金会为了插励参赛者的热情，特别举办热身赛，互参加的老宝贝打扮成目前上界行的英雄联盟角色来竞秀入场。议员罗坤浩、李文静也拢到场支持，为长者尽一份心力。就比咱18号要办一个，算是一种游戏的运动会啦，运动会啊，咱大家这的华山基金会所有的成员大家就辛苦。除了我们赞助一些花票以外康委湾者社会人士给咱赞助一寡现金，互咱的活动咧办的过程中会当安尼顺利啦，嘿啦，我等一下加减小额捐款一下。真感谢咱华山基金会伫即个安平来关怀即个独居的即个老人做真侪只的事工啦咱的余站长，搁咱的李站长
真有疼心，安尼真正足有行动力的啦。即个有当时政府做袂到，咱的民间的机构是迄个阮民意代表，阮做袂到。有当时咱民间的机构会当来做这个真有意义的工作。华山基金会长期关心30个长者，提供关怀甲物资的服务，但是随着台湾走向高龄化社会，需要更加侪资源来照顾这个长辈时代。基金会也呼吁有爱心的朋友会当加入因的行列。就邀请了大台南地区呢有300位的阿公阿嬷跟我们一起来到这个地方，然后呢，我们也设计了安全又适合长辈玩的游戏，让长辈可以一起就是出来这个地方互相团圆过节的感觉。那这个活动的话呢，因为我们同时端午节的时候也会致赠一份关怀礼给长辈，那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就会很需要社会大众给我们一些支持，还有经费上的帮助。那我们如果带一位长辈出来参加运动会呢，加上一份关怀礼这样的套票呢是700元。对，那我们就是欢迎就是各界有利人士都可以帮助我们。18岁爱老人运动会，华山也需要志工朋友斗3工来协助交通设备，也有伴手礼发放的服务。协会欢迎有意愿斗3工的善心民众，会当拨卡电话06-299-8015来查询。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引起警架头观察伤痛原因有真侪种，其中50件好发伫中年人身上。病人一到暗时就听甲困袂去，医师建议平常时爱有适当的运动甲训练，避免无正确的姿势，才能减少颈架头酸痛的机会。50件好发伫40岁到60岁的人身上，随着年岁变大，造成颈架头关节周边的肌肉、筋络甲花叶囊出现发炎的现象。另外，长时间做同一个动作，也是真少活动颈架头的人，也较有机会得到50件的镜头。时间的患者他们通常的这个表现的话，我大概就是以肩膀的疼痛，那肩关节角度受限，肩膀抬不起来，那甚至晚上会有很严重的夜间疼痛的问题，那导致说他们日常生活做一些家事或者是抬举的动作，甚至梳头、穿衣服都有困难这些。另外一种引起颈架头痛痛的尖峰下滑膜囊炎，容易出现伫需要常常用手压关，也就是家庭主妇的身上。那尖峰下的这个滑液囊炎的部分，也就是我们的这个旋转肌腱，它受到我们肩峰以及肱骨2个骨头之间的夹击。那特别是在一些家庭主妇，她需要常常做家事、晾衣服，或者是做一些抬举的动作、擦窗户、扫地、拖地等等的，那都会使得这个滑液囊以及这个旋转肌腱受到这个夹击。受到夹击的状况下，我们的滑液囊就会发炎、水肿，那甚至我们的肌腱也会磨损、受伤，导致疼痛的状况。颈架头关节甲筋络病变的治疗，除了使用止痛剂以外，可以当配合仪器甲运动的物理治疗。接受手术过后，佫需要3到6个月的复健治疗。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节分，午后短暂雷阵雨的天气，温度26度到31度，落雨几率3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你收看5月12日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亚珊，咱再会。